高盛往外去吃吗？哎，那那次呢？那次是怎么卖的？宽的。80能便宜一点吗？我没有吃过黑芝麻。80啊。那我买一个黑芝麻，一个黑芝麻大概是多少？黑刺好像是最顶级的榴莲里面，好像马来榴莲最好的黑刺，后面是猫山王，后面第二十四，136。那你拿一个吧，拿个小的吧，随便你。在这里吃，在这里吃，130多少重啊？2公斤吗？他81公斤吗？81公斤。这个是好还是不好？爽了吧？这是马来西亚榴莲界的爱马仕。试一下马来西亚的榴莲和泰国榴莲的区别，感觉怎么样？很软。它吃的时候有没有那种一丝一丝的那种？就是我们有时候吃榴莲里面有那种筋，对吧？应该没有那种筋，对吧？怎么不吃了？你那么爱吃，我看着你吃就可以了。好吃吗 ？IC，IC 是从来不吃，但不臭啊。再开一个猫山王 ，8.6，64，104，算你100就好，100。开了一个猫山王，这个都开完了吗？对，对吧？底下，底下好像还有一个呢，对吧？还开完了已经。这开完了。这个、开出来了吗？这个好，耶、yeah ！好了，对吗？好了。这个还有吗？这个有。这个还。这个是黑刺，黑刺还有一方没开出来，黑
个小的。这么小。好，谢谢。比较一下啊，手上拿的和这个都是黑刺，这个是猫山王。哎，为什么我感觉拍出来的颜色有点不一样？这个要深一点。没有，我觉得我手机拍出来好像有点不一样。你比较一下，赶紧尝一口试试看。尝一个猫山王的感觉。你觉得哪个好吃？实话实说。我喜欢猫山王。对啊。猫山王是糯糯的，糯糯的滑滑的，我喜欢这个感觉。你喜欢吃哪个？我好像也喜欢吃猫山王。对，我觉得黑刺好像没有那么好吃。你要告诉他的，那榴莲里面分有一点点带一点点苦的，你要告诉他，我不要带苦一点点苦的，他会帮你挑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也不懂。猫山王也是这样的。这个黑刺是130马币，然后猫山王就这个猫山王是100马币，对吧？但是感觉还是猫山王好吃，对吧？黑刺没有想象中那么好吃。真的，我怀疑我们可能上当了。这黑刺怎么有一点点苦？我觉得。对，是吧？不是说，传说中黑刺是最好的，榴莲中的爱马仕，但没有想象中那么好吃。还是猫山王好吃。但是其实榴莲在我嘴巴里感觉味道也都差不多，没有太大的区别。这只有但是职业榴莲吃客可能吃得出区别，像我这种不是那种特别爱吃榴莲的人，就是你让我吃可以吃，但是你让我很想吃没有。然后很讲究品牌，讲究品种，特别讲究。我吃榴莲不讲究，是个榴莲我就吃，吃在嘴巴里都一个味。像有些人就说，哎呀，我吃榴莲我只吃那个什么托曼尼的，或者我只吃这个品种。托曼尼是泰国榴莲。对的呀，我就说在泰国，反正我好像没有那么讲究。没那么讲究。今天吃爽了吗？两只榴莲。这里还有这里应该还有一方，掰开看看。你对自己这么残忍吗？一二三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不要。这是不是还有？这是还有吗？这个？有。哦。OK， 好，再来一粒。已经吃了两粒了，吃不下了。还有，还有啊？哦，也是你的。还有这么大个儿？对。我都吃不下去了，你吃掉好吧？我吃不下。我也吃不下了。我挺好吗？榴莲让你吃掉吧，我过会儿要去买羊腿吃。我不想吃榴莲，我想吃的是羊腿。在泰国吃羊肉不太容易。一个月我可以不用吃榴莲。一个月？我以为半年嘞。那让我争取让我半年不想吃羊肉。来到马来西亚一定要多吃羊肉。来说一下，刚刚吃了两个榴莲，感觉马来西亚榴莲和泰国榴莲什么区别？忘了，那意思就要回去以后再重新再尝一下泰国榴莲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要比较一下泰国的那个榴莲到底是跟马来西亚的榴莲有什么区别。我来回答你。好了，我要去买羊腿了。哇，这个是我想吃的羊排。Thank you. 买一份羊排，啃一啃，这点，85马币。这八十六咋的？
You want more? More? You want more? Only little? Enough. Cut two or three? Yeah. Two.另弄，好，这里再烤了。